这都是越野老炮们最喜欢的东西。这个变速箱非常好，X2同款。这个仪表，说实话我就不那么喜欢了，就跟一个壮汉，然后你让他涂了个指甲油似的那种感觉。我们再也不用羡慕日本人啊、中东的人20万能开帕杰罗了，咱自己也有。2代哈弗 H9 这个车的设计，它非常的简练，非常的成熟，非常的国际化。我觉得长腾这个厂家现在真的从坦克300开始，越来越懂得越野车的车主玩家喜欢什么东西了。你看这个车设计的吧，就是它拥有越野车上所有诱人的东西。看这前机盖是一个独立的扣在上面的，非常古典啊。同时叶子板带一平台，叶子板没有缝，是一个整体，就有点那个路虎老卫士那个末期版那种感觉，越野车的诱人感。这个大中网也是啊，非常粗壮，4条。这4条可以单独拆，将来改装有别的样式的，可以把它拆下来换一个。车灯方形的灯框很古典，中间一个圆灯，里面是 LED 灯啊，古典和现代都融合，就是它太知道讨好这些人，知道大家喜欢什么东西。整个车身的造型也是非常的平直洗练，没有一点多余的线条，从前到后就一道直的肩线，有个轮眉，没了啊，没有过多的东西。包括车的后尾也是非常的平直、干净利落啊，窗线没有任何多余的这个没有。然后整个尾灯非常古典的一个亚光灰的一个框框，里面镶着2个尾灯，这都是越野老炮们最喜欢的东西，是不是？尾门也是平开的啊，拿起东西来最方便。同时跟坦克300一样，有一个杆儿，我们可以把它锁住，这样刮大风啊什么的都不会撞着人。就设计的非常的成熟老道，后面背一个小书包。它一定要是露着的，然后把摄像头放这儿啊，保证倒车影像的功能。这车的外扩尺寸呢，车长是5070，当然是咱们这个带备胎的版本啊，它还有一个不带备胎的，这儿一个小装饰盒的，那个就缩进5米以内了。宽度是1976，高度是1930，所以它的外扩尺寸呢，大概是跟陆巡差不多大啊，比普拉多那种车还是要大一号的这么一个尺寸。所以整个哈弗2代 H9 的设计就是简单清爽，但是目的明确。我告诉你，这是一辆越野车，它拥有越野车所有我觉得吸引人、诱人的地方，同时它又符合现代这时代。大家看前挡玻璃，它不是特别立的啊，它是大概38度左右的一个角度，保证风阻的同时啊，又让视野比较开阔。我觉得这设计真的我特别喜欢，就中国缺这种干练的、果断的、简单的设计，没有那么多矫揉造作的装饰，没有那么乱七八糟的。这车拿到世界各地都不丢人，都是个角儿。咱们现在上车。首先你看，方方正正的栽在车门上的后视镜，粗壮的门把手，没有什么电动升降，不要那些东西，对吧？打开是一大踏板，而且这个踏板能撑350公斤，像我这样的人，3、4个站在上面都不会有问题。原厂的品质在这儿呢。而且他们刚才技术说明会说，万一这个车越野的时候有点要起来啊，轮子离地了，可以站3、4个人压它一下都没事儿。这个就很诱人，是不是？下面来看内饰。咱们来看这车内饰，首先这个内饰也是跟外观一样，非常的硬朗，一条大棱线是吧？圆矩形的设计，非常的硬核。同时在这里面我能找到很多越野大哥们喜欢的感觉，比如这个门板上端它有一大平台，这样的话我开点窗户，大家看这夏天这么开你会非常舒服啊，有蛋胳膊的地儿，特别有气场啊，宽宽的中央的扶手箱，这也是大越野才有特征，是吧？其他的细节呢，我见到了很多长城的车系曾经见过的非常成熟的东西，比如这挡把啊，非常机械感的这种挡把，这跟坦克300是一样的啊，包括它整个的控制、通风、加热啊，这影像，包括这3把锁、D4都给你留了实体按键，而且巨大的实体按键，戴着后手套都能操作，非常棒。它的模式切换也是在这儿啊，这车有很多种模式。标准、经济、沙地、泥地、雪地、运动啊，全都有。车的座椅也是下了非常多的功夫，这座椅通风、加热、按摩齐全，而且层次非常的多，非常的软。大家看这按摩，它是8个独立的气垫，按摩幅度还是非常的给力，非常够意思。同时它的通风也有学问，它的座椅垫是吹风的，他们的解释是防止这些孔里头有脏东西落进去啊，一直吹着它比较干净。同时也比较大力，靠背呢是吸风的，因为我们知道腰啊背啊比较容易着凉，所以吸风的力度没有那么大，会让人比较舒服。同时呢，我在这车上见到了一些新时代啊新能源化车的东西，比如这儿
最显要的是放手机，并且有无线充电，有通风啊，这是好的一面。这个仪表，说实话我就不那么喜欢了，我觉得它有点太过于新能源化了，是一个没有框的一个小屏啊。我觉得这整体的风格应该多少给它一个帽子，哪怕这个帽子不起遮阳效果，你是渲染这个气氛的。这是一个硬核越野车，是不是应该有一个遮阳帽，传统一点？然后呢，这小屏仪表屏里边的 UI 设计我也不是特别喜欢。我觉得作为这么一辆车，是不是应该有点帅气的那种专业感？它现在是这儿显示速度，然后转速是一个小条，一格一格往上涨，就特新能源化。跟这个车不是特别搭，就跟一个壮汉，然后你让他涂了个指甲油似的那种感觉啊。如果我设计这辆车，我会在这儿做一个小方帽子，然后把这个仪表屏里边设计成一个转速，一个时速，然后旁边会有一个那种圆球形的，然后这车的整个俯仰角度、海拔高度啊显示在这儿。让它更野一点，更帅一点。中控是一个大屏啊，里边有8155的芯片啊，整个操作系统跟坦克500都是一样的。就长城这公司已经做了这么多车了嘛，它已经有一套非常成熟的这些零部件的体系，这有点那个丰田什么那种感觉。就是你坐在车里，你能见到非常熟悉、非常靠谱的这些东西。底下留了空调控制的实体按键啊，可以说这个车把实体按键和屏幕这东西拿捏得非常好，该有的都有，非常的方便。方向盘也是啊，这边是辅助驾驶，一键 Cruise 就可以启动啊，也非常的方便，调车距啊，调速度。这边是蓝牙电话的啊，这边是控制一些菜单啊、退出啊这些。方向盘的造型也是非常简洁啊，没有做多余的缝线什么的，就一个方的盖儿，质感还不错，上面写哈佛，皮革一包，带换挡拨片，非常好啊。整个中控这儿呢分2层，大家看这是一个小储盒，我现在放车钥匙，我们把它滑到后边2个杯架。非常的实用，而且它这个储物箱里面有一开关，如果你把它 open 了，会有冷气过来啊，就可以当一个类似于冰箱吧，它达不到冰箱那个制冷，但是能起到一个冷的效果。整体设计来讲非常的成熟洗练。咱们到后排来坐一坐，前面是我正常驾驶位置啊，1拳、2拳、3拳多，非常够长。这车2.85米的轴距。后排的座椅的高度也可以啊，作为一个大梁车，它并没有特别蹲着。大家看我的腿，我1.78米，我腿基本上能站住，这是特别好的一点。我坐很多带大梁的车，后边都蹲着，这个车没有，而且座椅很坚实，同时又软。座椅靠背是可以手动调节一个角度的，现在大家看是这个比较立的角度，然后我搬着这儿，可以把它放的稍微躺一点，舒服一点。同时后排也带通风加热，在这儿调啊，这儿俩旋钮。就是调通风加热的那个几档啊，但是后排有出风口，但是我没有见到空调独立调温。这儿有几个按钮，目前是空的，我觉得可能是我这车配置不够高，或者后续还会有相关配置的车型啊。底下有 USB 充电、Type-C 充电，包括这个点烟器取电全都有。而且作为一个大梁车，基本上平地板啊，就一点点的一个小台儿，所以3个座位都可以坐得比较舒服。中央扶手里是杯架。没有多余的东西了，后面方方正正的这车门造成的就是视野特开阔，完全方的啊，不会有压低的感觉，都不会有。巨大的全景天窗，而且前部可以打开的，带遮阳帘的，我觉得天窗里最佳方案。它的门板设计有一个放手的平台啊，包括外面都是皮革行缝，有点豪华感啊，非常柔软，非常舒服。同时整体设计也是非常清爽，没有任何多余的东西。开门把手也是比较经典的款式，前面有一个小袋子，勾出了一个杯架，还挺巧妙的啊，往里一杵。咱来开一圈这个2代哈弗 H9，这个车的动力总成跟坦克300基本一样 ，2.0T 4缸发动机，224马力，装的是采埃孚的8AT 变速箱，这个变速箱非常好，X5同款。非常的聪明，而且换挡基本没有顿挫。开起来什么感觉呢？首先坐姿非常高啊，高高在上，你能看到车鼻子很开阔、很通透。而且我并个线感受一下，非常跟手。它不像我之前开过的带大梁的越野车那种大梁感那么强。什么叫大梁感？这车特别笨重，你觉得你打完方向车过一会儿才拐，然后颠一下或者并个线晃3晃。就没有那种感觉，它是一个整体，很灵活。要不是坐姿这么高，你都感觉不出来这是个大梁车啊？为什么会是这样呢？
这个是它的悬置机构，说白了就是那个减震器到车身之间的那个减震的东西。它做了这种剪切型悬置，什么意思呢？之前我们的悬置机构大概都是这样的。那么这如果是减震器，这大梁，那么你这么安装的话呢，开起来之后它会晃动。大家开大梁车有没有这种感觉？你转方向，车过一会儿才转，我整个车颠一下晃三晃，就是这种悬置机构造成的。那么它现在做成剪切型的呢，等于把胶埋在这里面这样的话你开起来又能减震，同时呢车特别整，不会有那大梁车的晃动感。这车的4个悬架都是用这种剪切型悬吊，然后同时呢它发动机和大梁连接的地方用的这种悬置型的，这样减震效果比较好，发动机的震动不会传到车里边来。就这种东西做了很多的功夫，所以这车开起来就非常的整。还有一个感觉呢是它非常的静除了发动机的淡淡的一点声音以外，基本上没什么声音这个跟它的整个车的 NVH 的优化呀，包括悬置包括整个车的静音材料有关这车做了非常多的静音材料。这个2代哈弗 H9 呢，在隔音降噪方面也是下了非常多的功夫。大家看这个很小的饰板里头都有隔音棉，门板里边是一整张，而且不是垃圾棉不会释放乱七八糟东西，干净的。这是它地板底下的这个海绵，很厚的包括这个发动机的这个垫儿，不光是隔热，它很厚，你捏是软的，它可以把发动机舱的震动都隔绝了。很多很多这样的东西包括这个，大家看非常软的这种发泡棉，而且质量都是非常好的，它可以保证车的静谧性。同时拆开看，材质还都是非常实在的。这车开起来不错，日常驾驶一点问题没有。这就是今天带大家体验的2代哈弗 H9。可以说经过10年的磨砺，长城把这种类似于陆巡的这种大的舒适型的越野车给造明白了，有了自己原创的设计。这个设计非常的好，这个喜欢越野车的人喜欢。你看大肩膀，独立的大机盖，是吧？而且全车的设计非常的清爽，非常的国际化。可以说这些年长城出海也没白出把这国际品味已经带回来了。我们再也不用羡慕日本人中东的人20万能开帕杰罗了，咱自己也有，是不是？这车具体卖多少钱呢？目前还没出，我给大家小小预测一下首先动力总成各方面跟坦克300都一样，但是比坦克300要大，要豪华，配置要高，所以多少要贵一点。我预测这车的起价会在10大几1字头18、9这样，然后它的主销车型应该比坦克300贵一点，大概在23、4万、25万，大概这个区间，20小几万，中国陆巡，大家觉得怎么样？